Hello，大家好，今天我来给大家介绍一下这个光敏印章机是如何操作和使用的。首先呢，我来给大家介绍一下做这个光敏印章所用到所有的材料。首先要用到这个硫酸纸，硫酸纸主要是用来在电脑上排好版之后呢，把这个章或者是图片打印到这个硫酸纸上面。硫酸纸是 A4 大小的。然后呢，另外呢还会用到这个透明的胶片儿，我们叫它曝光膜，也叫聚酯膜。透明的这个是，也是 A4 大小的。另外呢，最主要的用到就是这个张料。这个张料呢是水晶手柄的，包括这个张壳、张盖儿和这个光敏垫儿，它们是一套的，这都配套的。另外就是说章做好了还会用到什么呢？印油，印油有多种颜色。到时候根据自己的需要选择颜色就可以。这是所有要用到的这些材料。下面呢，我来具体给大家介绍一下光敏印章机这个是如何操作和使用的。首先呢，在电脑上排好版之后，把这个章打印到这个硫酸纸上面。打印好之后呢，我们用剪刀把这个排好的这个章呢裁剪下来，裁剪下来。我们呢，把这个边框修一修，把这个多余的成分尽量的去除掉，比这个边框稍微大一些就可以。章裁剪好了，放在一边作为备用。然后呢，这个曝光膜也同样的裁剪下来一块儿，裁剪的这个大小呢，要稍微比这个章稍微大一点儿就可以了。裁剪下来一块儿。这一张曝光膜可以做很多个章，并不是说每次用那么一大张。下面呢就是说卡章的部分，这个是咱那个卡具，把它打开，把光敏垫儿放在最下面，把我们刚刚裁剪好的这个曝光膜呢盖在它的上面，完全覆盖。最上面呢放这个硫酸纸，我们打印好的这个章呢。反扣在上面，反扣在上面主要是我们印出来之后，它才是正的。上下对齐，对齐了之后呢，把这个卡具卡紧，卡紧之后呢，我们把它放在这个抽屉里面。把咱这个机器啊接好电源之后呢，我们打开这个总开关。打开开关之后呢，我们会看到这个电压表的指针会慢慢往上升。等到升到什么时候才可以呢？就是说正好了，等到这个电压表的指针升到750到800之间的时候就好了。现在是750，升得差不多了。我们把这个总开关关闭，关闭之后呢，我们用手按一下这个曝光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眼睛最好不要直视这个机器，因为它有一个强光。现在呢，我按曝光，曝完光之后呢，其实这个章就做好了。你把这个卡具打开，把上面的这个硫酸纸和这个曝光膜都揭掉，直接扔掉，不用要了，这个东西没用了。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光敏垫上面的这个字迹，非常的清晰。曝完光之后，这光敏垫怎么做呢？我们把卡具放在一旁不用了，打开这个章壳，把这个光敏垫放在这个章壳里面，它们都是配套的，直接放到里面就行。这个加油怎么加呢？可以从后面加，把这个水晶手柄拧下来，可以从后面加。但是呢，我们最好不要从后面加，因为从后面加呢，需要的印油很多。我们就把这印油打开之后呢，直接涂抹在这个
字、数字啊、五角星和这个边框的上面。这个印油会慢慢的往里吸，等吸收的差不多了，我们把多余的印油擦除掉，我们就可以使用了。干盖着，放在一旁，这个章就非常的完美了。现在呢，我们来看一下我之前做的几个章的一些印章效果。这是一个长方形的。然后呢，我做了一个图片儿，这是我自己的一个图片儿，大家可以来看一下，看它这个图片儿的这个印章效果。都是非常不错的。这个光敏章呢，有那么几个形状，有圆形，我们最常用到的是圆形，还有长方形，另外呢还有椭圆形和方形，就这几种规格。今天呢，我就给大家介绍到这里。